想要跟熊大和兔兔一起上班吗？待找实习生，第一关履历就有上千份，第二关面试竞争激烈，马上带你来看看。我现在就来模拟面试公关部门的实习生，朱好快问的问题会有多犀利呢？ LINE 的贴图还能怎么玩出新的乐趣？我觉得可以把它变成卡通。状况题考及时反应，赖真实习生虽然说人数无上限，但去年近3000份履历只有8个人得以过关斩将成为实习生。如果你今天离开村庄，然后在一次离开村庄的门口就遇到喷火龙，这时候你可以回村庄拿一样东西，你会拿什么来判断说他这个人是面对问题的时候比较可能是什么样子的人这样子。以福利好出名的美商 Google， 办公室里咖啡免费喝，点心随便吃。除了有培训台湾学生数位行销能力的 Google 数位火星计划，最新的还有 MBA Intern 2015计划，能进入销售与客户管理、行销、财务等部门实习，资格不锁定名校，怪咖也没关系。网络公司今年大征实习生，比比薪资福利，赖薪资比照正职，不限学校、科系、大学生。谷歌则是名额至少10人，采月薪。锁定 MBA 硕医生，希望热衷行销、广告、客服行销等等。而趋势科技也有10到20个实习生名额，时薪、月薪计算都有。学生想实习卡位，也是希望能拿到企业入场券，为履历加分。加上福利好、表现好，还有机会直接毕业留下来工作。薪水有加增加吗？有啦，大概增加多少？你觉得？几千块有吧。职场竞争激烈，大学生们希望毕业别拿22K， 企业实习也为自己增加实力。记者邱小贝、王成伟台北报道。